各位好，欢迎收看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我是主持人马杰。那首先呢，还是要介绍今天到场2位健康分享员，王柔桑，大家好；邱大厨，大家好。9月了白露已经过去了。那么在秋季的时候，2位平时在家里会做一些什么养生的方子，给自己补一补吗？首先就是多喝水，因为秋天很干燥。然后呢，会吃一些像梨呀、像山药啊这一类的白颜色的，就是补一下秋燥嘛。平时我们在餐厅里面，到秋季就有很多滋补的，可能是汤，可能是一些大的一些炖菜。其实我们常说的春生夏长，秋收冬藏，这时候呢，我们要贴秋膘啊。可能就要贴上去了啊。那今天呢，我们讲的秋季养生啊，是我们要唱着歌就可以知道的。听说过没有？没有。那接下来呢，就要请出我们今天的名医，他就是来自上海中医药大学健康营养研究室主任沈弘毅，有请沈主任。主持人你好，沈老师又见面了。观众朋友们好。沈弘毅研究员，上海中医药大学健康营养研究室主任，硕士生导师，上海市食疗研究会理事。沈主任，在这里我们要问您一下啊，就是我们这个秋季是进补的一个好的时机吗？对的，因为春夏秋冬嘛，整个漫长的这个夏季过了以后，大部分人即使健康的人群，到了这个秋天以后，就感觉到神疲乏力这个口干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民间有一句话，一夏无病3分虚。那么这个哪3分虚呢？一个是气虚，第二个呢是阴虚。你秋天做好这样的清补工作，让我们的胃肠道能够适应冬季的膏方，适应冬季的滋补。我们刚刚开场的时候说了，我们是要唱歌的。沈主任今天您唱吗？我们说的这个歌呢，虽然这个字是一样的但是我们这个歌呢，在中医里面叫汤头歌，又叫歌诀。那么我们常用的中医的这个方子常用的药大概有300多种。比如讲最简单的就是独参汤，就人参1味。那有的方子呢有10几味那这个时候呢，它就编成了顺口溜。那么这个顺口溜呢，我们要用非常流畅的背下来。今天呢，我们的沈主任来到我们现场，给我们带来哪一个汤头歌诀？看一下大屏幕：沙参、麦冬、扁豆、桑、玉竹、花粉、干荷方，秋燥耗伤肺胃液，胎光干咳此堪尝。有些都认识，沙参、麦冬。扁豆肯定认识，桑可能是桑叶吧，就我的那个桑。然后甘是甘草，玉竹没有接触过，花粉也没有接触过。然后玉竹呢，是平时我们在这个餐厅里面在煲汤的时候，尤其是到秋冬季节煲汤的时候，玉竹我们也经常会用。所以这里面有几味呢，像扁豆呀、桑叶、玉竹啊，这些好像是药食同源的这一类的这种药材食材。说的对不对呢？我们的答案就藏在我们的健康魔方里，请我们的沈主任打开我们的健康魔方。哇，我的感觉就是对了，沙参麦冬汤，它功效是什么呢？大家还看一下这个汤头歌这个汤头歌的后面2句它有什么功效呢？秋燥耗伤肺胃液。秋燥呢最容易伤什么？伤我们的肺，伤我们的胃，变成津液少了。接下来呢，最后一句话叫胎光干咳此堪尝，就是你表现哪些症状，舌头伸出来，舌苔是光的，干咳就是有个干咳的症状。所以我们这个方子主要是秋季润燥的，对不对？对，这个方子呢是我们润燥剂。我感觉我来对了，我现在就是一直干咳，然后胃也不好，我就觉得这个方子太合我口味了，赶紧要期待我们的沈主任说一下。到了秋天，即使没有呼吸道的干咳少痰的这个症状，但是你只要符合4个字就是咽干口渴。你只要有这个症状，那这个方子就可以对应了那这个适应的人群还是比较广泛的。中医讲方子的话，叫有精诚佐死那这里头呢，沙参跟麦冬，它是这个方子的君药，就是主要的药味。它的这2味呢，都有甘寒生津的作用，养阴有清肺的作用。
桑叶实际上是我们药食两用的哈，我们外感风热可以清嗓子啊，这个比较好。那么甘草呢，它起到一个调和的作用啊。这里有一味可能大家不是特别熟悉的，就是叫天花粉。天花粉它的学名呢叫瓜蒌，在我们中药里面它是咳嗽有痰的时候用到的。然后呢，它的养阴生津的作用也特别的好。好，另外这个扁豆呢，就是我们的食材。还有刚才我们没说到的玉竹，玉竹也是一个养阴生津、止渴的作用。刚刚看了这个歌诀，那我们在家里应该怎么样去使用呢？哦，这个方法很简单啊，就是按照我们的沙参麦冬汤的这个组方，就把这些放在一个纱布袋里面哈，或者是我们现在有无纺布的茶包，放在这里。就是养生壶里面烧开一下，就当水喝啦。最简单的就是代茶饮嘛。哇，所以对，我做好了啊，真的。对呀，今天我们有口福了，那我们赶紧现场来尝一尝啊，可以喝这道沙参麦冬汤。你看，谢谢。好，做我们的节目啊，这个福利多多啊。就是感觉是麦冬的那种香味，对，麦冬它闻上去有股像那种糯米的香味，对，很好喝，而且清甜，很好入口。吃下去呢，最开始有点苦，然后呢是回甘，因为里面有甘草嘛，就是还是甜甜的，挺好喝的。没错。那么这个沙参麦冬汤有什么样的禁忌人群？这个汤剂呢，我们给它定位的作用是养阴啊、生津啊、止渴啊、润肺。那么这个功效里面，我们刚才讲到的针对的症状，就是咽干、口干、皮肤干，啊，甚至大便干。所以我们讲到这个方子呢，唯一不大合适用的就是你现在在腹泻。中医讲起来，脾虚腹泻、脾胃不好的时候，对，因为这里面就是养阴生津的效果是比较好的。对。好，那刚刚呢，沈主任给我们说这个呢是一个代茶饮。对。那接下来呢，我还想知道在秋季有没有什么好的药膳给大家推荐一下？那我们讲到这个药膳的话，它的定义就是什么？一定是要用有中药。第二个要用食材，那我给大家推荐的话呢，就是要跟鸭子合在一起。哦，为什么要跟鸭子在一起呢？因为鸭子也是有滋阴的作用，而且秋季的话，讲到天人相应，我们这个秋季的食材的话，这个鸭子最好。这个邱大厨也比较有发言权。为什么要用鸭子呢？所谓的秋高鸭肥，所以这个时候的鸭子肯定是最肥美的时候，它纤维很足。就是说我们这个吃鸭子要讲究一个时令，对吗？对。大厨是不是应该上来给大家亮一手啊？那肯定的，很期待，好不好？来，有请邱大厨。好的。好，邱大厨，那您带的汤是不是就在我们这个汤碗里了？秋高润燥草鸭汤啊，药包。对，药包很重要。我想知道药包里面是有什么？就是我们刚才的7味中药但是在处理之前呢，跟我们以前做药膳的时候一样，就是现在要放在这个纱布袋里面，然后在水里清洗干净，用温水100毫升泡10到15分钟，让它的药性充分发挥出来。好。大家看到这里面就是鸭子，但是鸭子我们也是有讲究的。今天我们用的是正好是草鸭，选的是草鸭，是不是就比较嫩？对，嫩。那咱们这个里面就是一只鸭子吗？这是半只鸭子。哦，半只鸭子，然后其他什么都不放吗？其他什么都没放。那会不会有点简单？我们平时比如说什么扁尖啊、笋啊，什么都要加点配料，还要放点什么火腿啊。因为今天我们这个中药啊，就已经很丰富了。对的，它主要，所以我们不要去把这个功效，就改变它很多，而且还不油。就是我们会发现药材去炖汤的时候，这些油啊，它会少。它是被那个药包给吸收了吗？它会少。草鸭瘦肉的成分比较多一点，脂肪含量比较少。85%的都是瘦肉成分，对，都是瘦肉。那么瘦肉的话，氨基酸比较好，味道比较鲜。第二个呢，它在操作的过程当中呢，把鸭切成块以后洗干净，是用那个不粘锅，不用放油的煸炒一下。那么这个煸炒的过程，实际上一个是去腥，然后呢能够快速的锁住水分。沈老师把我的原来操作的很多的秘密又重新跟我们的观众重新再回顾了一下。鸭子市场采购回来，我们在水里冲洗干净，用刀或者用剪刀把它剪成大概4、5厘米，就这样一个块儿。剪开以后再凉水漂漂，把这个血水漂掉一点。然后把它沥干。沥干了以后，我们拿不粘锅放在里面直接干炒。干炒的时候加上姜片、葱，
把这个香气啊混炒在一起。这个时候呢，我们喷料酒，花雕酒，把它挥发掉，香味道，把它的腥味全部炒光。加入800毫升左右的水，这样的话，它的水量煎完了以后，正好它也是2人份。那像这个药膳，我们平时可以常喝，对吗？在这个秋季哈，我们基本上比较建议一般的人1个星期哈2到3次。2到3次。但是呢，如果有干咳、咽干的症状比较严重的，每天喝没问题，也是可以的。对。好，我们赶紧来尝一尝这个邱大厨带给大家这道鸭汤。正好是有点温温的，刚好。好香啊！这是没有放盐吗？一点没有放，因为煲汤的时候放盐会把里面的营养直接就吸出来。对，肉质会硬是吧？会硬。对对，然后我喝进去呢，就觉得很清爽，一种清凉的感觉，就感觉啊，跟那个绿豆汤的感觉挺像的。对对对，我也是这样觉得。是不是颜色也很像？沙参麦冬汤，作为润燥剂，十分契合干燥的秋季。如果你有咽干、口渴的症状，这款汤就是为你量身定制的。而和草鸭搭配成为药膳后，口感更是再上一层楼。而今天我们第2道汤的效果比沙参麦冬汤会更进一步，那会是什么汤呢？刚刚呢，我们喝的这道汤呢是清燥润肺的。那在秋季，我们还要注意哪些方面吗？秋季的话，我们还要注意一个血的问题。还注意血的问题，对，为什么呢？因为中医的这个理论上面哈，有一句话叫精血同源。精就是我们刚才喝的沙参麦冬汤，生津养阴。精血同源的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吃的蛋白质、脂肪都要经过我们的脾胃消化，然后呢，有一部分生成津液，有一部分生成血液，所以讲精血同源。然后呢，为什么秋天人容易干燥，就是因为夏天过来以后就是耗气伤阴了。那么伤了阴了，如果你没有及时的补沙参麦冬汤，那接下来就是要伤到血了，就变成血少了。前面我们一直说干燥，对吧？那有一个名词叫干枯，你干燥的不能够编灸好，那么就是干枯了。干枯的意思就是说已经血少了，所以中医里面常常跟你们讲叫气血伤亏，气血伤亏。所以什么样的症状的时候自己已经缺血了？中医认为血虚的症状哈跟干燥也有关系，表现为到了秋季以后特别是长发飘飘的女性就会出现早晨起来梳头的时候一大把掉头发。对。接下来还有表现的女性的话，就是月经量过多，比较容易失血。还有一些呢，就是已经被明确诊断为贫血的人，她到了这个秋天这干燥的症状更加明显还有一种呢就是和皮肤干燥以后发痒。对，这个的话中医里面叫血息生风。所以呢，看到这种症状，那我们就是一定要及时的要补血了。在这个时候，我们有什么汤头歌要给大家介绍吗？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当归补血君黄芪，芪归用量5:1，补气生血代表剂，血虚发热此方宜。这个汤头歌其实非常一目了然了，对吗？对，里面就有2味中药，当归和黄芪。而且我们还看到了它这个用量是5:1，黄芪是5，当归是1。好，那究竟是什么呢？还是要请我们的沈教授给大家揭晓一下，打开我们的健康魔方。好。好，当归补血汤来啦！果然是黄芪和当归。那从分量上，我们已经看出了黄芪的分量要比当归的分量要多很多。是，刚刚说了是5:1。对，为什么是5:1呢？你要问到为什么？创造这个方子的名中医叫李东垣。他呢是在金元时代，他没有告诉我们答案。那么以后所有的医书里面也没有来解释为什么5:1。那么我们现代中医就是开展各种各样的科学研究，叫组方研究。首先肯定是黄芪要多，那么当归少。那么多少少多少呢？它是用2:1、3:1、4:1、5:1。分别的进行动物试验和临床试验，但是做下来结果呢，5:1的这个比例它的补气生血的效果是最好的。
那今天呢，教给大家平时在家里该如何去补血。因为当归的味道药味很重的，我们不建议做代茶饮，所以我们还是建议要跟一个食材搭配在一起。所以我们呢要选一个猪瘦肉。所以这道药膳谁来做呢？还是我很忙。大厨来做。好，来有请邱大厨。龟脐瘦肉汤。那么我们呢现在呢已经提前呢把我们的药材呢放在杯子里先泡起来了。在浸泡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处理我们的食材。好，就是刚才我们讲了猪肉。猪肉身上其实有很多块的瘦肉。没错。这里呢我们用的是腿肉。从营养学的角度来讲，腿肉呢就是氨基酸含量比较高，会做出来的汤比较鲜。还有因为它是运动的哈，就是肌肉比较发达。那么蛋白质是充足的。我切大概这样3厘米左右，稍微这样大的块。好。因为为什么不要切得太小呢？炖完汤以后它会缩。缩得太小了。我今天呢想了一下，我们在秋季的时候如果加食材，我特别喜欢山药，所以呢我加了个山药搭进去。山药应该是对男女老少都特别好。都特别好。对，因为加了这个山药，又是时令又是白色食物，跟黄芪搭在一起，增加补气的功效。所以好的不得了。这个是在这个功效上又加倍了。对，加1大于2是吧？是的。那么今天呢，我们还是按照2人份来试做，因为对应我们的药材的比例。好，我们开始吧。它是300克左右的猪腿肉，然后150克山药，这是1半山药的量。这个呢切完了以后，大家再漂洗一下，漂洗一下以后呢，我们就放到锅里直接干炒了。干炒一下。好。大家听到有声音了。对，就是不要放油，大家记住。不用放油，就是要干炒。对。直接干炒一下，肉已经泛白了，那香味扑鼻呀。对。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拿水加点水进去。好，加多少水呢？800毫升左右。800毫升水。好。至少呢，就是要没过我们的食材。好，差不多了。这个时候呢，我们把刚才就是还要加的一些料加进去，花雕酒。花雕酒。特别香。大家看到药包，这时候水颜色已经泡出来了。对，直接加进去。珍贵的食材。放均匀，把药包尽量的沉在下边，盖盖子，开大火，烧开。烧开，焖煮多长时间？烧开以后呢，转小火，大概也就是40分钟左右。40分钟。40分钟左右。这汤可以每天都喝吗？在家里面我们不建议每天都喝哈，就是1天隔1天。那有没有什么样的禁忌人群，他比如说是不能用这个方子的吗？禁忌人群当然有哈，一类呢就是内热比较重的。什么叫内热呢？就是上火牙齿痛、溃疡，比如讲这个皮肤不好的话，它是生痤疮，这个就是内热。另外一个呢就是内湿。那么这个湿比较重，我们怎么样体现呢？你舌头伸出来照照镜子，舌苔很厚，然后胃口也不怎么好，大便也比较溏薄的，比较容易拉肚子的，就湿比较重的人。好，我们的这道汤就已经完成了。哇，香味扑鼻。对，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汤如果不加山药，颜色可能还再通透一点。感觉如何？好嘞，太棒了，好享受。这就是腿肉的效果。今天呢，我们学到了2道汤，一道呢是我们的可以润肺去燥的，还有一道呢就是可以补气补血的。不知道电视机前的观众是不是已经开始操练起来呢？如果电视机前您呢还有什么样的疑问呢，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东方卫视名医话养生。好了，今天节目就这样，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同一时间不见不散，再见。